欢迎来到历史茶馆，我是说书人刘玉。虽然我说书的起点是三国故事，但我发现一件奇妙的事，每次说到楚汉相争的历史，观看数都很高。目前有三支影片，点阅都超过50000，甚至有个140000，然后订阅还是只有20000。不过，说书人是不会被流量影响的，还是会忠于自我。虽然很多人留言说想听陈平的故事，不好意思，我有我的原则哈。我今天就来说陈平，看完记得按赞、留言、分享啊！陈平家中贫穷，他与哥哥陈伯相依为命。陈平外表高大俊美，平常爱看书，于是哥哥负责种田，扛下所有家事，让陈平可以好好上学读书。光看史记的开头，就可以看到年轻的陈平有两个特质：又帅又任性。他的哥哥是个老实的种田人，偏偏陈平不想种田。他头脑聪明，喜欢读书，不过他做了什么努力来扭转命运呢？好像也没有。陈平到了适婚年纪后始终没娶亲，富豪人家看不上他，但陈平又嫌弃贫家女子。直到当地有个叫张富的大户人家，张富的孙女出嫁5次，5个丈夫都死了，这女的太恐怖了吧，没有人敢跟她结婚。陈平却认为机会来了。乡里中有人办丧事，陈平因为家贫去帮忙做事打工。他在商家中遇到张富，张富对高大英挺的陈平印象深刻，陈平也故意逗留到很晚才离开，让张富注意他。重点来了，张富想探看陈平家的状况，跟着陈平回家，发现他家非常破旧，门外却有许多马车的车轮痕迹，这想必是陈平跟有钱的权贵常常往来的证据。张富认为，虽然陈平现在没有成就，但他肯吃苦加班，又有人脉，将来肯定是个大人物。于是决定把孙女嫁给陈平。听到这边，我们停下来思考一下。第一个问题，撰写史记的司马迁认为这整件事都是陈平的策划，你是否同意呢？其实结婚这事也有可能只是因缘巧合啊，但我同意司马迁的看法。陈平自从跟张家结下亲家之后，经济上获得改善，交友越来越广，终于从社会的底层爬了上来。以陈平的聪明才智，努力10年或许也能扭转人生，然而有机会可以少奋斗10年，何乐而不为呢？我想这正是陈平的人生哲学。第二个问题来了，陈平家明明穷困，哪有什么富豪朋友，那个马车的痕迹是哪来的？司马迁故意不说，但大家可能都猜到了，恐怕是陈平自己伪造的吧。或许陈平打工时看过了大户人家的马车后，想到了这个计策。我仿佛看到一个老练的魔术师，当你看向他左手的鸽子，他的右手早就在暗袋里掏东西了。陈平根本不是勤奋的人，他却在打工时故意留下来做事，吸引张富的目光。他的努力和他家门前的车轮痕迹只是障眼法，那就是鸽子啊。实际上陈平的另一只手早就瞄准了张家的资源与人脉。我把这件小事说得这么细，因为太史公司马迁总是能用简短的文字让你看到清楚的人物形象。我之前说韩信、说张良故事很精彩，那并不是我厉害，而是司马迁厉害啊。这边描写陈平也是如此，我们马上认识陈平的为人，他是个聪明的天才，但他不走正道，只要有捷径他一定超捷径，只要有大腿他就去抱大腿。陈平一生处处可作为对照，日后他先投靠魏王，又转投项羽，后来再投奔刘邦，其实都是同一回事。无论别人怎么说他，他就是不择手段往上爬，用上阴谋诡计也没关系。难怪陈平被视为独士，后来三国的贾诩身上就有陈平的影子。那说到陈平的奇谋，史记说他六出奇计，但世间都无法得知具体内容，这就奇怪了。司马迁的记载通常都是内容太过丰富，丰富到看起来像是假的。比如说鸿门宴，每个人坐哪里，脸上什么表情都写得非常具体，让人忍不住怀疑啊，你是在旁边亲眼看到过吗？可是写到了陈平的计策竟然草草带过，这让说书人无法接受啊。所以接下来我想要探讨陈平生涯最神秘的一个计策，什么离间项羽部署、算计韩信，这些还不够看，先放一边。我们来看看白登之围，当刘邦被匈奴大军包围，陈平出了什么奇谋解救刘邦。汉军被包围，整整7天没有食物，在这个紧要关头，陈平用了奇计，让使者见单于的妻子胭脂，于是匈奴放了汉军。除了刘邦，没有人知道这个计谋的真相。好了，太史公很少这么不负责任，他根本什么都没写，也没有推理猜测一下，
但各位观众可能会想说，这个故事我听过啊，没有这么神秘吧？那我们就来看看第一个版本的答案。东汉的桓谭说，这件事很简单，只是说出来难听，所以才不敢公开。你想想看，陈平不是找首领单于，而是找他妻子，大概就知道这个计谋跟女人有关。陈平一定是这样对胭脂说，大汉有个美女，容貌绝世无双，我们已经派人去接她了，马上就能献给你们大王。大王看到她肯定会着迷，这样可能对你不利，但我们也是逼不得已啊。如果今日汉军能逃脱，我们当然就不必献上这美女了。胭脂害怕失宠，于是劝单于放了刘邦。各位观众听到这边可能会想，切，就这样嘛。对啦，魔术一旦公开手法听起来都很简单，不过各位想想，当时汉军处于完全不利的绝境，刘邦可能就要死在白登山了，仅仅靠着一次出使外交竟然可以成功让匈奴放人，这比什么魔术逃脱秀都还扯啊。这位桓谭老师的推理实在厉害，自从他破解了陈平的魔术之后，这个版本流传千年，几乎变成唯一的解答。可是原本明明是个开放问题，应该有各种可能性啊，难道没有其他答案吗？说书人邀请你一起动脑想一想，题目的限制条件有三个。第一，只用一次出使让匈奴大军放人。第二，会面的对象是胭脂。第三，这是个不能公开的秘密。在说我自己的答案之前，我们先回顾一下陈平的过去。我认为一个人的中心思想会让他在各个关键时刻都做出接近的选择，那个谋略的核心是相同的。有趣的是，刘邦之前也曾经上演一次逃脱秀，用的就是陈平的计谋。过去楚军攻打荥阳，刘邦受困，陈平夜里让2000妇女出荥阳城东门，楚军发动攻击，陈平与刘邦从荥阳西门出城逃跑，汉王刘邦逃过一劫。在这个计谋中，我看到两件事。第一，陈平对女人非常狠心，反正只要能逃难，什么毒计他都敢用。第二件事，陈平最擅长的就是这种障眼法，之前他家门前的车轮痕迹，或是荥阳东门的妇女，那都是变戏法的鸽子啊，只要你看向那边，你就中了陈平的计策。好啦，再回到白登之围，这次被匈奴团团包围，没有什么东门西门可以利用，怎么办？以下提出我的解读，这完全是说书人的推测哦，没有史料支持，但我大胆预言，说不定陈平根本不是出使胭脂，而是绑架胭脂。想象一下，如果我身处刘邦那样的险境，唯一能脱困的方法大概就是用奇谋直取单于，擒贼先擒王嘛。但如果你今天派使者见单于，首领身边肯定是戒备森严，所以我们假装出使胭脂，对方想说你们穷途末路，大概就是来送送财宝，叫胭脂劝劝丈夫，谁会猜到你们敢乱来啊。求见胭脂又是一次转移注意力的战术，如果对方没有防备，两个使者就能擒住胭脂，绑完肉票再跟单于谈价嘛，接下来的发展大同小异。假如单于真的那么爱胭脂，那放走刘邦也不奇怪了。这个绑架之计符合刚才说的三点条件，尤其是第三点，这计谋实在太阴险了，只好美化说成是靠使者解围，更符合刘邦跟陈平不敢宣扬的事实。我自己从来没看过有人提出这个想法，但我觉得玩这种转移注意力的把戏，对女人下毒手，好像蛮符合陈平的性格啊。所以我想，这个故事的第一个版本，用美女引起胭脂的嫉妒心，绝对可以成立。而我说的绑架之计，或许也能成立。那有没有第三个版本呢？我又有一个大胆的想法了。陈平先前脱离项羽时，逃亡途中渡船，船夫怀疑陈平身上有珠宝，想谋财害命。陈平脱下衣服，证明身上没有财物，他赤裸身体替船夫划船，才化解了这次危机。根据这段记载，我完全有理由相信，陈平这个美男子，遇到危险就有脱衣服的习惯，所以他很可能亲自出使找胭脂，用他俊美的脸蛋和肉体来一个美男计。好啦，说真的，我也知道我的答案有点烂，美男计只是开开玩笑，随便听听就好。而第二个版本的绑架之计，其实也有很多漏洞，用这种下三滥手段，匈奴真的会乖乖听话吗？以后不是更会找你麻烦吗？所以我必须承认，桓谭的答案让胭脂自己说服单于，绝对是暗战术最高的最佳解答。最后说一下陈平的历史地位，刘邦在清点功臣时说过这番话，论运筹帷幄，我不如张良，论后勤运输和安抚百姓，我不如萧何，行军打仗，我不如韩信。
奇怪了，怎么没说到陈平呢？这三个人被刘邦摆在最前面的顺位，称为汉初三杰。哎，可是陈平救过他的性命哎。刘邦能屡次脱险，后来压抑其他功臣的手段，常常是出自陈平的计谋。刘邦把陈平摆在后面，好像不太公平吧？正因为如此，更能看出刘邦是个有政治眼光的君王。陈平确实在最危急的时候救了他，但如果把陈平摆在前面，那等于宣告刘邦最注重的就是自己的性命。而刘邦点名张良、萧何、韩信，表示他最看重的是治国平天下。这既是事实，也是权谋手段，这就是刘邦厉害的地方。而陈平本人大概也很清楚他的定位，没什么好争的。在刘邦过世后，陈平继续做汉惠帝、汉文帝的臣子，当上了丞相，位居高位还得以善终，这也是非常不容易了。陈平曾说过，他经常使用诡秘的阴谋，这是道家所禁忌的。假如后代衰亡了，那估计再也无法兴起了。这都是因为他积下了太多祸因啊。陈平的计策太过阴险，他自己也很清楚，而这个最后的预言也说中了。多年后，陈平的儿子陈和犯了强占别人妻子的罪，被处以死刑。之后，他的后代再也无法承袭爵位与封号。话说，陈平以前也有不少八卦新闻，被人说过跟嫂子私通。看来陈平的子孙跟陈平很像，帅气而放荡任性，却没有陈平的智慧啊。这次影片没有办法一次说完陈平的各种奇谋，但如果你喜欢今天的故事，想听更多，或想知道跟刘邦、项羽有关的其他人物，欢迎留言让我知道。我可能没办法每个都回，但每个留言我都会看。借着这一系列影片，其实我们也慢慢看到楚汉相争的全貌。刘邦拥有两位传奇军师，拟定战略方向找张良，需要用奇谋脱险就找陈平，又有堪称战术教科书的韩信，最后还有一个比小叮当还神奇，总是能从后方变出粮草与援军的萧何。这阵容太犯规了，项羽再强也难以抵挡啊。今天的故事说到这里，如果喜欢这部影片，欢迎订阅并且打开小铃铛，收看更多精彩故事。你的订阅、按赞、留言就是我创作最大的动力。我是说书人刘玉，我们下次见。